your body syncopates. You're driving me crazy. And lately I ain't thinking straight. Your body's amazing. Hello， 大家，我今天超级无敌的高效率。我今天从一大早起床到现在就干了非常多的事情。我打扫了卫生，学了习，做完我的工作，然后写了 paper， 然后剪了视频，然后刚刚还抽时间健了个身，然后洗完澡。所以我觉得我今天晚上应该犒劳自己一下。之前呢，我和 Kevin 还有他朋友，我们有去过一家 Loki 的韩国菜。我真的被他们的汤惊艳到，真的是惊艳到，超级无敌的好喝。然后正当我这么想的时候，Kevin就打电话来问我说，今天晚上想不想要再喝一次那个汤？所以我现在要出发去找他吃饭喽，好开心！就是这家啦，叫 Busan。Hello， 大家，我今天拿起相机来，就是想跟大家说，我知道很多人很多时候都会因为各种事情感到非常的有压力，但是这个压力它是阶段性的。然后我最近这几天就是处于一种精神非常紧绷的状态，就是我们家发生了很多事情，然后我自己学习和工作压力又挺大的，然后我就会一直把自己像困在一个死胡同里一样，反正就是情绪非常的不稳定，然后也觉得很迷茫。然后今天就是在学习的时候，就觉得自己应该给自己稍微放一个假，不要把自己的精神弄得那么的紧绷。走一走，然后看一看身边的人事物，就觉得好像自己的事情也没有那么大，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人生。我们现在来 Lanley 了，然后这里有一个好像很出名的 sandwich， 跟我们之前去吃的那个很像 egg bomb。Can I have the teriyaki beef sandwich? Let's add your on top. Is that okay? Yeah. Thank you. Ooh. 感觉还不错的样子哦。Wow, look at this. Yeah.
This good? Dim sum. Wow, 好美啊！那个吧。就是这家啦 ，Eggbone 在 Lanley， 但是我觉得就还好，还可以，不错，还行吧。就呀，如果路过的话可以吃一下，不用特别跑过来。Hello， 大家，你们的洗头妹又来了。我今天呢拿起相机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天要写一个作业，然后这个作业对比起我其他的大学作业就比较轻松，比较好玩一点，就是。我这个学期修了一门舞蹈课，舞蹈有分很多种类嘛，我这个学期修的这个是印度舞，很多人听到可能会觉得，哦，为什么是印度舞？但其实我真的来学印度舞的时候，我发现其实印度舞还蛮好玩的，然后很有活力的一种舞蹈，就是跳了会让你觉得非常的开心，非常的充满能量。今天的这个作业呢，就是2分钟的时间，我要编一个印度舞。但是这个印度舞里面呢，除了老师上课教的那些印度舞的动作，我还要加一些 hip hop 的元素进去，所以就是 combine 印度舞和 hip hop together 2分钟。其实这个舞我已经编好了，今天的任务就是把它拍下来，然后发给老师。因为拍下来发给老师，就相当于是另外一种形式的演出嘛，是也想通过这样一个视频看一下你放了多少的 effort，在里面，然后所以想看到更多的 detail， 然后我们的那个作业的要求上就有说，你的服装呀，还有你整个造型啊，就是要，很像去演出的那种感觉，所以我今天要画一个比较 hip hop 一点的妆容吧，我觉得就还是走一个欧美风的一个妆容。我刚刚把头洗好，我现在先把头发吹一吹，带大家一起化妆。我回来呢，请忽略我圆滚滚的大脸。因为我今天生理期第2天，非常的肿胀，我相信很多女生都懂我的苦，就是生理期第2天都是这样，就没办法。OK， 那我要开始化妆了，我打算先擦一个妆前乳，我先擦一个乳液好了。我今天用的是这个，对得到吗？对焦 please。我今天用的是这个。我最近皮肤不是很好，可能也是因为来月经的关系，呀，又干又油，说不清楚是什么感觉，就是。鼻头这一块就很油，然后其他地方就很干。擦一个妆前，妆前我非常喜欢，最近非常喜欢用这个 Too Faced 的妆前乳，因为它香香的。像我们平常出去给客人化妆的时候，能不上手是绝对不会直接用我的手碰到客人的脸，但自己化妆就无所谓了。稍微遮一下我的黑眼圈，我就用这个 NARS 的遮瑕，NARS 的遮瑕，然后但是它这个是比较偏粉一点的颜色，就遮黑眼圈就比较好遮。哎，已经被我用到见底了。这个颜色叫 Honey。反正就非常适合亚洲人遮黑眼圈，因为它就是有点偏粉粉的颜色。然后呢，我一般就只会
稍稍微微的推开一点，我不会把它完全擦开，因为我主要想遮的就是这个泪沟这一块。因为今天是拍视频，又不是出去，对吧？如果遮瑕力要够好，非常欧美风的话 ，Huda Beauty 你值得拥有 ，Huda，真的就是非常的遮瑕。我现在擦的比我自己的这个色号要稍微，比我自己的皮肤颜色要稍微深一点。这个是330，但我混了一点这个，我混了一点阿玛尼的foundation， 因为这个比较贴肤重，但它已经也比我的本身皮肤颜色要深了。而且 Huda 的 foundation 很香哎，有没有人跟我有一样的想法？就真的很香啊，是我喜欢的味道。Beauty Blender， 推开它，我的已经打湿了。我发现我刚刚没有录哎，就是擦完了 foundation 以后，我已经觉得自己有点欧美风的感觉了。然后我刚刚用遮瑕稍微提亮一下这个位置。Fenty Beauty 的那个修容棒非常好用，我个人非常喜欢，很适合亚洲人来用，你怎么涂都不会太过。然后底妆基本上就是这样，马上就要好了。我现在就是用散粉来稍微定妆一下，然后在 bake 的时候，我就稍微做一个鼻子的修容。因为这个不是一期真正的美妆视频，只是 vlog 里面的一点记录，所以我就不细细教大家。眉毛时间，我最近发现很好用的眉笔，居然是 Sephora 他们自己的眉笔，就是这种小头的，非常的适合画出一根一根的眉毛。我知道有很多其他的牌子也有这样小头的眉笔，但是其实说实话，价钱各方面我真的觉得 Sephora 已经非常好。眉毛已经画好了，因为今天只是拍视频，所以我想用一点我平常日常生活中完全不会用到的眼影。你看这个颜色，这个颜色从来没有好好碰过，所以我打算用这个。然后还有这个颜色，这是一个 Huda 的牌，不瞒你说，这个颜色涂上去真心蛮好看的。这里呢可以教大家一个小技巧，如果你觉得你的 bling bling 很闪的颜色在眼睛上没有那么的明显的话，你可以打湿你的 brush， 然后再去擦，就很明显，超级明显。我的眼妆已经基本上好了，然后再贴一个假睫毛就可以了。Hello 大家，我终于化好妆，头发也弄好了。然后我刚刚把我的那个假睫毛给拆了，因为我觉得那样跳舞的话其实有点挡我的视线。然后我想说，哎，其实也不用那么多，然后大概就这样，头发这样弄一下。我想去换衣服，然后给大家看。我回来了，整体效果就是这样啦，是不是就有点 hip hop 的感觉了？这个帽子有点奇怪，这个帽子是 Kevin 的，我从他那里骗来的。OK。哎，大概就这样，就弄一弄吧。然后我现在要去拍视频，我真的要开始跳舞了。OK， 我准备出去开始拍了。然后我想让我弟来帮我拍一下，顺便给大家看一下。今天天气超好的，外面阳光明媚，天气真的好棒，好想每天都有这种天气。我就打算在院子里跳好了。啊，我的耳环掉了。
然后我打算用手机录就比较好，发给老师，有没有 hip hop 的感觉？录视频真的太难了啊！我可能大概跳错了20遍吧，然后我弟已经放弃帮我录了，我现在一个人在院子里搞了一个 tripod 三脚架，我后面有个垃圾桶，然后自己录，好尴尬！哎呀，热死我了，我真的要疯了啊！最后录一遍，我不录了。终于拍完了，2个小时后。我没想到2分钟的视频，我居然拍了2个小时。我现在坐在院子里，太热了，我整个后背现在都是湿的，太热了。打算喝一个气泡水，奖励自己一下。这个真的很好喝，真的很不错啊！哇，我现在简直就是一个要傻掉的状态，我需要在院子里休息一下。太累了，但是我自己觉得拍出来的效果还不错。Hello， 大家，今天是星期六，因为我现在头发很乱，然后我整个人就是很丑的样子，所以我就露半个脸给大家看。今天呢，我在家学习写 paper， 然后我爸爸妈妈他们都不在家，那我今天得管我们家的弟弟。我想说，就把 camera 交给他，然后让他给我做个 lunch， 看看他会做什么给我吃。My sister is enslaving me to make food for her. So we're gonna make food for her, and her 2 conditions are no carbs and it has to be healthy. So I gotta, oh my god, she asked for so much. Okay, let's go. What is there to make? Eggs. What am I supposed to make with? Okay, I'll try my best. Oh no! Scrambled eggs. Okay. Cheese. Alright, since my family is Chinese, we don't follow the white ways, so we use chopsticks to whisk eggs. First, break open them. Alright, when you can do this and it doesn't stick, when you can do this and it doesn't stick to your chopstick, you're good. Alright, that's enough. And then move the oil around so it's even. I'm gonna yeet this away because we don't want to burn ourselves. You take your eggs, dip it a little, so you have like a little bit of eggs, like that, like this, and you dip it on, and then if it starts sizzling, then you pour the whole thing. And I need a spatula. And for the metal pans, you're not supposed to use a metal spatula because it'll scratch the whole thing. Well, bam. I'm gonna cook this on low heat.
this away. Wow. Beautiful. It looks really dry, but that's fine, because I did my best. So I just found last night's leftovers. I'm gonna split them apart, all right, and act like it's mine. Okay, fire's closed. We can, son of a, ow. Okay, that's fine. Yay, food. It smells so good. What?